是吧？这没录了吗？没录。录了。啊，真牛！人家不如他爸爸，他爸叼着完了以后就往天一歪脑袋就顶掉，快了，快了。哎，这掉了，掉了。你看一会儿该弄撩掉了。再孙子。咱上那边了，他挨这边挡着了。你上那边了，上那边他就会开了，因为他那边他不敢上咱这边来。看吧，看见了吗？看见了吧？看见了吧？他那边挡，他不敢往咱那边靠。看见没有？母狗这么洋气啊？对，看见没有？他就是想配母狗去。多一寸呢，你妈逼！流氓就是聪明。刚才没录着，我操你妈的！刚才我就没说话了，没录着，那开那门那个。怎么没录着？这不录着呢吗？行，行，这个啊，行。